这次回到泰国，朋友带我来到一间让我非常惊艳的森林系咖啡厅 Tonwa Cafe。原本以为只是一般的咖啡店，没想到走进去的瞬间，我就知道今天应该会在这里待很久。整个园区被满满的绿意包围，高大的树木、流水造景、自然洒落的阳光，搭配精心规划的景观设计，仿佛让人走进了一座隐藏在城市里的森林秘境。最让我喜欢的是，这里真的非常好拍，几乎没有任何拍照死角。无论是花园步道、水池旁边、户外座位区，还是室内空间，每个角落都像是特别设计过的拍照场景。而且这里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，就是停车场非常大。很多曼谷热门咖啡厅最大的问题就是停车不方便，但这里完全没有这个困扰。虽然它不在曼谷最热闹的市中心，但其实距离机场不远，交通相当方便。如果是刚抵达曼谷，或是准备前往机场之前，都很适合安排顺路来这里走走。除了咖啡厅之外，旁边还有一间同品牌经营的餐厅。原本以为咖啡厅已经够漂亮了，没想到走进餐厅后，又是另一种惊喜。餐厅延续了整个园区的森林风格，透过大片玻璃窗，可以直接欣赏户外景观，一边用餐，一边感受被绿意包围的氛围，真的会让人忘记自己其实还在曼谷。这次我在餐厅点了绿咖喱搭配葱油饼，还有一份沙拉。绿咖喱的香气非常浓郁，搭配外酥内软的葱油饼一起享用，口感层次相当丰富。而沙拉则清爽开胃，食材新鲜，吃起来非常舒服。最让我意外的是，无论是咖啡厅还是餐厅，在这样的环境与品质之下，价格居然都相当合理，完全不会因为装潢漂亮就变得高不可攀，反而会让人觉得非常值得。这也是我越来越喜欢泰国的原因之一。如果未来有机会来到曼谷旅游，又想找一个环境舒服、超级好拍、餐点有水准，而且停车方便的地方，那我真的很推荐把这里收藏起来。